好，那机器人看起来不错哦，机器人，有一个数据哦，就是说富士康，各位老师应该都知道这个鸿海的大陆叫富士康嘛。那富士康呢，现在也很看好机器人产业，我们的郭董对不对？郭董很看好机器人产业，因为过去几年富士康，因为他们做代工，所以工厂生产线需要大量的工人。那这个2011年开始这个郭台铭郭董就开始投入机器人产业，他想要用这个机器人取代他的那个工程生产线，所以到今年他公布了一个数据他在富士康在大陆的员工的人数从原来的11万降到现在剩下大概剩下5万多。那如果说这个数据是正确的话，那是非常的惊人。那台湾这边就回到早上那个例子哇，开始我们就担心了。那机器人产业出来之后，我们是不是就失业了呢？我们是不是就没有工作了呢？这个是大家最关心的一个问题。那我就跟老师跟同学们就这样讲。事实上，工业革命之后，大家也是有这个疑虑但是事实上，在那一块我们失去了工作机会之后，我们是能从另外一块又多出很多工作机会出来。为什么？机器人还是需要人机器人不会因为2只机器人结婚就生出一个小机器人出来，对不对？那机器人一定是要由我们人把它制造出来。我们今天为什么在这边上课这个都是机器人的基础对不对？机器人里面所有的东西都要靠我们的人，包括硬体、软体都要靠我们的人，包括以后的维修，对不对？还有周边产业，它事实上会衍生出更多的工作机会出来，对不对？但是只是性质不一样。以前我们是在工厂锁螺丝，现在我们锁螺丝在锁那只机器人锁螺丝，这样子只是转到另外一个地方，所以可能会创造出更多的工作机会出来。因为机器人产业它衍生出来的产业会更丰富，会更多元，因为现在看到的机器人相关的产业是非常多比如说这个云端科技物联网科技现在所谓的 Big Data 什么工业4.0这些新的东西又出来了。那这些东西出来之后，就创造很多的工作的机会，所以我们只能说它工作的机会越来越多了。好，那刚刚李老师还没回来他刚刚跟我说，那现在机器人到底有没有机会那我们应该是说，现在目前的机器人状态大概是怎么样？这是我大概分类的做一些机器人分类，有工业机器人、保全机器人、医疗机器人、服务机器人、娱乐机器人、教育机器人等等。那现在最蓬勃的是哪？是工业机器人。工厂我刚刚讲，郭台铭从11万的员工变成5万多员工，靠的就是这个，对不对？各位看到在 YouTube 上到处都可以看到所有的生产线的影片。工厂里面呢，这个80%都是靠，尤其是汽车制造业80%以上都是机械手臂在做，人呢都是这个几乎就是不用动手的。但是你现场看到是这样的，试一下那些机械手臂那些有多少人在做那些机械手臂，那是现场你看不到，你感觉好像只有一个人在操作。如果各位有到金车公司宜兰那边有个金车的观光工厂如果各位有去我是有去看过。那观光工厂里面呢，它那个有一个威士忌工厂如果你去参观，那威士忌工厂很大生产威士忌一天生产很多威士忌，可是呢，很惊讶是里面的员工只有1名，只有1名所以它里面全部都自动化结果还能够糟糕了工作机会剩下一个，问题是至少不见了，因为那些机器后面有一大批人要做所以有更多的工作机会。好，所以呢，这边有很多的工作机会那比如说服务机器人是我们最期待的这可能下一个明星产业是我们最期待的比如说这个扫地机器人，大家可能有的老师都有买经常可以自动帮你扫地家里可能需要一些服务型的家用的机器人，但是是不是可以普遍到说像我们一样一个人形的机器人然后来帮我们做一些事情，就好像是家里的一个帮佣一样，帮我们做事情这个还没有办法没有办法一个多元的大概是针对某一个部分某一项事情来帮我们做这个自动化的一个生产的工作这样子所以这个还离这个
星人已经入侵地球了啊！我们走在路上呢，事实上有很多人，事实上是外星人啊，迎面而来的，装扮成修女，装扮成神父，事实上他是机器人，是那个外星人。这个讲这感觉好像在秀头。那我在想，不是说他说的真的还是说假的啊？但是呢，以后的社会，以后的时代啊，走在路上迎面而来，可能不是人，可能是机器人，这个有可能是会，这个时代会来临的啊。不见得是我们这一时代，搞不好是下一时代啊，但这个时代会来临。好，那刚刚林老师有问我啦，他说，有没有机会说，这个战场上呢是机器人在打仗，而不是人在打仗？哦，这个就有可能哦。各位不晓得有没有看过这一支啊？这一支叫 Big Dog， 有没有？哦，大狗机器人。好，我想应该很多老师看过了。哦，那这个 Big Dog 长成这个样子，哦，外观也不讨喜，这个到底要干嘛？哦，这边有写啊，军事用途啊，对不对？哦，这个就是美国国防部哦，叫 DARPA， 对不对？哦 ，DARPA 委托波士顿 Dynamics 公司呢做的，波士顿动力公司做的哦。这家公司波士顿动力公司是美国很有名的机械公司哦，它已经被 Google 收购了哦。Google 很有眼光，它把这个美国6大机械公司都收购起来。好，那这是其中一家哦，它做了很多，这个是帮美国军方做的一个这个所谓的军用的搬运的机器人搬运机器人。我这个影片给大家提审一下。那这种机器人呢，它主要就是做一个搬运的动作，就是搬运物资的动作了啊。Big Dog， 声音大。可能声音有点小各位包涵一下。如果没有看过的，第一次看到这个的时候，你会觉得很恶心啊。如果半夜你在丛林里遇到这一只，你大概就吓死了吓破胆。这是它的主题曲这一次已经发表好几年了如果说各位有在电视上有在注意看会看到这些影片它已经好几年。那今年呢，它另外发表一支叫 Spark 我们等一下看它的 Spark 的影片。这个感觉好像就是里面躲了2个人对不对？里面好像躲了2个人，事实上没有有点恶心啊，真的有点恶心啊，真的没有躲人真的没有躲人。以后这些都变机器人了，现在只有这一只是机器人。好，现在我只看到这一只是机器人我们等一下再看一下，事实上旁边那些也有可能会变机器人。好，这个就是有名的这个是由DARPA的这个DARPA就是美国国防部委托波士顿动力公司做的。好，那今年呢，它又发表了另外一只叫 Spark， 这个叫宠物狗了。那这个是今年才发表的。各位如果在看电视，应该就看得到这一支。如果呢，你从你办公室旁边忽然有一只这个走过去，各位就你要去踢它一下，这个动作都会出来。好，那就是这个动作，踢它这个动作，踢它这个动作。今年2月份
跟这个影片发表的时候，动保团体就抗议了。好，动保团体抗议说这个叫虐待动物了啊。好，那为什么会虐待动物呢？等一下。所以啊，所有的虐待动物这件事情，就有争议啊。到底机器人是机器还是有生命体的动物？当然，以我们工程的角度，它根本就是一个，它根本就是一个机器而已，对不对？好。我这两颗哦，对，哦，没有，你是单讲技术学院吗？哦，没有，但是我们另外我们现在不会，因为我现在上课，我没办法出去。我已经跟我小姐讲，她会传给你，不好意思，你昨天晚上打电话给我了。对，有，这样，我转给你，我会请教你，不好意思，谢谢啊。好，那这个机器人到底是机器还是动物啊？就像我们去给医生看病啊，医生跟我们开刀的时候，医生把我们当成是一个生命、一个生物体而已啊。可是我们觉得我们是人类，所以我们都会抱怨医生说不把我们当人看待。可是以医生的角度来看，你就是一个生物啊，你跟青蛙一样啊。他在跟你开刀的时候，跟他的解剖青蛙是一样的。所以机器人以后会发展出一个学问叫什么？机器人生理学啊。我们怎样去跟机器人相处？我们怎样去看待机器人？我们对它是要恐惧呢，还是不要理它，还是接受它，还是要怎么样？好，那个这个叫机器人生理学。好，所以刚刚那个为什么动保团体呢？会去抗议嘛？好，那这个就是机器人的一些状况啊。那我这边实际上是有很多的影片啊。那今天的主题不是机器人，所以我们就直接给大家看一个影片啊。那我为什么说我们用Arduino单晶片来控制机器人是一件很困难的一件事情啊？我放这影片给大家看，应该很多人都看过这个。这个是我们做的16轴的人形机器人。好，这一只机器人它有16个自由度，有16种，一只就有16个，也就是它有16个马达。那各位想想看，如果说我们用单晶片或者用 Arduino 要去控制这样的机器人跳这样的舞蹈，你可以想象它有多困难。那这个是基本的功能而已啊，你可以做这些动作啊，对于一只机器人来看，这是基本的功能而已。那事实上，机器人还必须要外加很多东西，比如说这个加了一个 RF 的遥控器，我们要做 RF 的这个监控，或者我要加蓝牙，或者我要加红外线、加超音波，加电子罗盘，种种的东西要把它加进去。那如果说这些东西都要由你的程式一块，不管是8.51或者是 Arduino 来处理。一定很难处理的，你工艺再强，我就不相信你工艺有多强，应该是没办法做了，应该几乎是没办法做。所以这个一定要有特殊的东西来做。所以目前在台湾，你只有1G那一块单板电脑才能够做，才能够做这样的事情。好，这个就跟各位讲说，当你这个要发展比较高阶的东西的时候，你是要花自己的时间来做，但是要多花一点钱。还是要，这个，省钱自己多花一点时间这样来做了都是回到那一句那这个我就把它收起来了如果大家有兴趣，我们等一下再来聊这个。这
这是机器人的一些发展的一些方向。好，因为时间的关系啊，我就不谈了，我们谈那个。这个就我刚才讲说，你说一个军人有没有？如果说以后军人的话，这个因为他们也在做这是波士顿概念公司在做的，你看，这个已经可以做出像人的样子然后呢，这个动作这影片我这边现在暂时没有，它可以做的跟人一样的那个影片的那个动作好，那我们回到我们今天的课程是不是不晓得大家都醒了没有？上这课尤其上单晶片我记得以前我们在大学的时候上单晶片是最痛苦的，因为根本就不晓得他讲什么。现在大家比较幸福了现在大家都有这样的工具可以使用。以前如果说老师以前有上过单晶片以前有这种东西叫小教授比较可能听过这个名字。那个是不晓得在干嘛。还有暂存器什么叫暂存器？都不晓得。好，那现在我们上单晶片也不管暂存器了这是我们今天早上上的那个程式好，那刚刚有林老师跟我讲说，那我们如果说要变成按下去会亮，放开不亮，跟现在相反，我们要怎么办？我是不是要改线路所以刚刚林老师就改了一个线路建议的线路但是呢，事实上不用这么麻烦我们不要去改程式就好，只要改指控是不就解决了我们只要我们这个按钮按下去成立的时候现在按下去，本来我们希望它亮，结果变成灭本来把它灭了，没有变成亮，我们只要把这两个字改掉。只是把它改成暗，有人把它改成漏，那你就改过了，所以这件事情等一下各位如果觉得早上做那样不过瘾的，觉得不顺手，按下去应该要亮结果变灭放开应该要灭结果变亮我觉得就不太爽，对不对？我就是要把它改成按下去会亮，放开要灭，那这怎么办？只要改两个字就好，那这个我觉得施老师当时写这个应该是共用这个程式所以你可以看到他们的字有都怪怪的所以他是把那个插面包板的那个线路把它画在人家就画在这里这是插面包板画在这里那事实上这一个的它是用 Arduino 内部的那个线路所以如果你用 Arduino 内部的线路按下去漏的话，按照我们早上做呼吸灯的那个实验这边要把它写成开这样才会亮那放开的时候呢要给它写成漏这样才会灭是不是所以老师如果说现在可以试一下也把它改过来这样就搞定了事情就解决了。好，如果这个没有问题我们就进度就往下。好，那这边，他有讲到debug time的事情4至12页有弹跳有没有？有弹跳的问题。那既然他也讲了，我们就很快把它讲一下就是说解决工程上弹跳的问题要怎么办？那就是要做一个时间4至12页到4至13页这里，有一个弹跳的问题。那通常这个弹跳的时间就是那个弹簧，会造成误判的一个原因，它就这样害到它的 damping 就是弹跳。那所以呢，通常这个去弹跳呢，你看到4至13页4至13页的上面那一个原始程式是我们刚刚写的，对不对？button 等于漏的时候我去把 LED 亮起来，类似这样子。但是实际为了可能有弹跳的问题，可能有误动作它根本就是还没有漏还是在弹跳，还没有回开，或者是已经放开了，结果呢还没有回到这个已经回到开了，但是你还觉得它是漏。那这样子呢，它就会怎么样？就会有误判的动作所以它只好在怎么样按下去的时候，你看右边的消除弹跳英文叫 debug debug 的情况之下呢，我们就 if button 等于0。那么在真正做事情的时候，的之前，我们再判断一次然后呢delay一个delay一个10到20个millisecond然后你再去判断 status 是不是有这个回到 high。这样子才去做动作就把时间把它拖过去。好，这个是我们使用这个 debug 的一个方式使用 debug 的方式。好，接下来我们来看到实验54至14那我们今天呢就带几个比较代表性的实验给大家玩一玩
啊，因为呢程式都不用自己敲，哦，所以你只要线稍微接一下，哦，然后线接一下，然后把程式下载下去，好，那我把原理讲一讲，好，那这样子大家都可以实际的体验说，哦，这个是什么事情啊？那这个实验5呢，它是利用一个，它是利用那个可变电阻来调 LED 的亮度的，哦，利用可变这个，比如说我们那种床头灯啊，哦，可能就会有这样的一个做法。那这个可变电阻，它这边可变电阻是一个十字哈，所以各位可能要用十字起子或用自己的指甲稍微抠哦，因为这边因为我想各位手上应该没有十字起。哦，什么叫可变电阻？哦，刚才果然那个互动艺术的声音来了，等一下大家稍微看一下啊，看到4至14页啊，4至14页的图4至11。哦，这边就有很多可变电阻哦，长得不一样。所谓可变电阻意思就是我们可以调它的电阻值啊。好，那通过电阻值的调整，我们就可以调整怎么样？那个 LED 的我刚刚讲的线流电阻大小，对不对？哦，那线流电阻大小一改变，流过去根据欧姆定律啊 ，V 等于 I R 欧姆定律哦，那么它的电流就会改变哦，那 LED 的亮度就会不一样哦，就这么简单而已哦。所以呢，我们把原来的那个线流电阻把它改成可变电阻，哦，就这样子而已。哦，那各位老师呢，我们就一样哈，因为它这个都是用杜邦线跳来跳去而已啦，哦，所以我们就把图4至13，哦，图4至13，那电源的部分就不要动了哈，那条红线跟那条黑线不要动，哦，只要改2条线就好了，哦，一个呢就是把这个黄线呢把它拉到这个8区哦，第8区哦，哦，第8区在哪里？好，我把它划掉。第8区在这里哦，在这里啊，这边有第8区的插头，这个 JP， 哦 JP， JP 13哈 ，JP 13的第7角，哦，还有底下的第11区，哦，第11区，这是在可变电阻那里啊，哦，把它拉一条线啊，分别把它拉到黄线拉到第9，哦，那红线呢就把它拉到 A3， A3，这样子。好，那这样子呢，我们就可以来控制哈。这一个，有这个可变电阻呢，来调，来调，那你只要去转那个可变电阻，它就有一个值，那可变电阻呢，它事实上很简单啊，它就是，中间有一个抽头抽出来，它电阻是2端嘛，2端，它本来是固定的一个电阻值，但是我们中间有一个抽头把它抽出来，那这个抽头是可以移动的，移动的，所以呢，你在转它的时候呢，它就去移动这个电阻的这个长度了，那就会改变它的电阻值了。那这个电阻值一改变，那么呢，我们这个 LED 的那个线流电阻就改变了，那线流电阻一改变，亮度就不一样，这样子，就这样子，好，那程式呢就是我们的，程式码就是我们的练习5，练习5，好，我把练习5把它打开。好，好，那这边呢宣告了2个变数啊，一个就是port pin A3，那这个就是我们的电阻从 A3 这边进来嘛然后这一个LED pin 从第9 pin 就是那黄线是从针脚的第7角拉到第9 pin 嘛，然后那个可变电阻是拉到 A3， 那是之后的用 A3， 好，宣告好之后，
还都还在啊，每年我都。那这边呢，这个设定一个包瑞啦，那这个是要让各位可以将电阻，这个电阻是可以从这边看出来的从这个serial port 这边所以等一下你去转的时候，因为它是用 analog 啦就是类比的这个 A3 的这一个角位所以你可以从 A3 这一根角呢，去把电阻从这个 serial port 这个等一下视窗你可以把它电压就打开这个视窗。那这个视窗一打开，你就可以看到电阻值在转的时候，顺便可以看到电阻值的大小，然后你 LED 呢，就可以这个改变它的这个亮度各位可以试试看，这个蛮有趣的。好，那这个应该也很简单啦，这个没有什么学问那你红线跟黑线因为刚刚都已经擦过了这个不用改因为黑跟红就是红色黑五了那这个大家也都知道。然后呢，黄线呢就很简单，把它接到7，然后把它接到3六线做出线，把它接到第9。那你可以接到其他的 pin 那你程式就是要改一下这样子而已。那可变电阻你只要接一端就好了那我们这个范例它是让你把它接到 A3那接到 A3它的用意是因为它是 analog 它可以从 analog 那边读回来它的自然。因为它里面有一个 AD 有一个 AD 转换它可以把那个 analog 呢把它转成 digital， 然后就把它的值呢就可以读出来，就可以读出来。好，那通过这个程式，就可以很明显的可以观察到，那各位在使用 Arduino 的时候早上我们都有上过在使用 Arduino 的时候有2个东西一定要选这个不常用的人会忘记这个要把它勾起来就是你的 port 你的这个 comport 是哪一个你得把它勾起来。各种控制只要你好，那就做一个 download 的动作。常用的机械用的Arduino 的 Uno 版，它的版是目前有3种形式。好，下去之后，你要把这 serial port 打开。因为你看它就会跳一些数字出来这时候你去转那个 LED 那个可变电阻啦用指甲刀转一下勾一下，那你就可以去转那个LED 的亮度可以从它亮改变它的值。你看我一转它值就改变了，我一转它本来是0但是我一转它就改变了。这转的时候呢，那 LED 的亮度呢不会跟着转，可能变质了。我就最好是有10秒，因为指甲都断掉了。可以做更复杂的控制。或者各位可以找一个铁片或什么的铁片就可以，去转它，很多地方跟它完全相同，就是它能够用的东西它也就不同的大脑，它的手脚是非是跟非是都可以装到它身上，它都有控制。这2个算是一样的东西，就是国内控制是就是正版的150，盗版的大陆无论是哪一款机器，都是用这个在做其他的手势来做控制。好，serial port 的，好了，我来关掉再开始在你的这个右上角这里，游标移到右上角，这里有一个 serial monitor， 把它打开，点下去就打开了。你看这个就是我们模拟那个看破没有？看破我们通过一个东西做，看破把丢到这个serial monitor， 这个叫人机界面。所以这种一般界面都会提供这种人机界面给大家用方便我们可以输入或可以输出这样的一个人跟这个机器之间的一个互相通讯的一个界面。那这个叫人机界面。那你现在看到就是你的数值可能是0，因为你那个电阻现在都是转到0的，可能是0。那么等一下，这么好，有黄牌，还有这个，太贴心了。好，那我们就可以拿十字起出来。好，那我们去调这个可变电阻，调它就会，你这个 LED 就会变比较亮或比较暗它就会可以调整它的亮，然后你就观察那个数值就会有大有小，有大有小，我去转它的电阻就变大变小。好，各位先做实验如果想要了解它的原理，如果刚刚我这样讲原理要不了解我现在在做更详尽的解释
其实这个要讲啊，里面有很多很好玩的一些如果这个他如果没有教，他不可能学习就如果你要扮演其他的话，自己吧。我现在在做的这个。啊，所以各位有看到呢，这边 setup 进来的时候做引领学的时候呢 ，serial 点 begin 花59600，哦，这个是在做这个看透的通讯的速率。哦，那这个速率我们通常不用太快啊，因为我们人，应该说这个机器它没有要传很多资料，哦，所以这个我们用9600就够了哦。它有一些设定的值，你看指令表上面就有一个设定的值啊，9600、19200、什么38400啊之类的。好，那 loop 呢这边呢，我们就是设定啊，就是说 analog read POD pin 啊，把这个 POD pin 这个A3 这个 analog pin 的值把它读回来。读回来之后呢，我们把它这个以十进制的方式把它丢到这个 serial monitor 这边来，print 9，print 9，这条指令就可以把读回来的这个 sensor value，sensor value 用这个十进位的方式把它 print 到这个 serial monitor 这边来，然后呢，再把它的值呢，这一个丢到我们的 LED pin 这边，把它丢到 LED， 然后呢，用这个值当成这个LED 输出到 LED 的这个，让它变亮度不一样这样子。好，那这边有一个名词跟各位做一个解释叫做类比转数位的一个方式就是所谓的 AD converter，AD converter。我不晓得各位去想必还要了解一下，如果需要我就讲一下 AD。通常你在玩这种单晶片的时候，如果说你是去玩一般的单晶片，它可能没有 AD converter， 没有那一件 AD converter 的情况之下，你就必须要自己在外面挂一个 AD。那什么叫做 AD 就是所谓的 ADC AD converter。AD converter， 那 A 就是 analog 啦 ，D 就是镜头，也就是说把类比转成数位讯号，这样我们在单晶片里面会比较好处理。比如说你今天是一个类比的讯号这样子，现在讯号我们在我们的数位讯号里面都知道0跟1那到底，比如说这边是0，这边是5，那0、5跟5之间，我们知道0就是读出来就是05读出来就是1那这个讯号这样改变，我们就不知道怎么去表示它，那这时候怎么办？那这个叫做 analog 的讯号。那我们怎样去表示这个 analog 的大小、电压的值大小？我们怎么样去把它表示出来？用数位讯号来怎么把它表示出来？这个时候就需要一个 A to D 的 converter 叫做 AD converter 转换器那 A to D 的转换器 converter 一般会有解析度的问题比如说这个Arduino我记得它好像是10 bit 的解析度的它前面有讲应该是10 bit那我就以10 bit 的解析度的 AD converter 来讲什么叫10个 bit 的解析度？也就是说，当它这个满格的时候呢，它会是因为10 bit 就是0000000000000那1的时候就是00000000001，这样是1那2呢？1011，3呢？110，31、2、3对不对？那4呢是这样100，5呢101，以此类推，一直到满格的时候1111111到满格，这样是多少？1023对不对？没错。那所以它转成数位它就可以从0一直到1023也就是说，0伏的时候就是0，5伏的时候就要多少？就是1023这样子。所以一个数位讯号，一个类比讯号一进来之后，通过 AD converter， 它就把你的值 mapping 到0伏到5伏，直接 mapping 到0到1023这样。这样知道我意思吗？所以以类比讯号5伏来看，转成数位讯号就是1023
123。如果转出来的值是512，那代表几伏？2.5左右。如果是256，如果你转出来是256，那应该几伏左右？1.25伏左右。意思对不对？这样知道我意思啊？所以，如果你用一个 AD converter 去转一个类比讯号出来，你用一个变数去把它接起来，读到的值，比如说我们现在用一个整数啊，整数这样以另外来看一个整数大概是就是16 bit 啊，就是16 bit， 接出来的值如果是123，那就是5伏啊；如果是512，就是2.6伏。中间呢，你就内插吧，就插一下。它的值就是把它整个 mapping 到从0到1、0、2、3，就是0到5这样子把它 mapping 上。这个就是 AD converter 的意思啦。这样知道意思吗？好，这样知道啊。这个就是我们在做类比跟数位转换的时候的一个做法哈。所以 Arduino 它有 analog 的变角，也就是说它里面是有 AD converter 的，所以这个就很方便哦，是不是？如果你今天是用其他的单晶片，它里面没有内建 AD 的，哦，没有 analog 讯号角位的，那你必须要自己再去买一个 AD converter 来用，哦，就很麻烦，是不是？好，所以各位，这个在你们农科的一些这个感测器的使用上，就常用到，哦，就常用，因为你去接收到一些温度啊、湿度啊、气体啊等等，它进来的值可能都是一些数位这些类比的讯号，类比的值啊。那我们怎样去把它读出来？或者反过来，我想要把这个数位值转成类比，那怎么办？就有一种东西叫做 DA converter， digital to analog converter， 也是用这样的一个转换的方式，把它转过来。好，不聊这个实验，大家是不是都有做出来的？应该有了哈。好，那这个就是各位，这里没有什么秘密啊，就是一个电阻，那你把它改变，就这样子而已。好，那是不是把它翻过去了？这样第4章就讲完了。我们这上课的方式都比较精简的，就把它讲完。好，再来有种东西还蛮好玩的，我们把这些比较好玩的把它讲出来。第5章 ，RGB 3色 LED 控制。RGB 是什么意思？大家都知道嘛 ，RGB 就3原色，对不对？Green， 然后red、green and blue， 是不是？RGB 3原色。好，那我们刚刚玩的 LED 都只有一个颜色啊，要么就是红色，要么绿色，要么黄色，就只有一种颜色。那如果说你要去做一个比较炫的一个霓虹灯啊，或者一个作品，比如说各位做带学生做专题，或者你们做一个装置在你们的温控室里面，那想要呢，它可以根据你的意愿，去展现出不同的颜色出来，那怎么办？那你是不是自己要装很多 LED 灯在那边？当然，这样也可以啦。这样子，第一个线路很难接，第二个程式很难控制，很麻烦。所以呢，坊间就有这一种叫做 RGB 彩色 LED， 它里面呢就是把3原色的 LED 安装在同一个胶体里面封在一个透明的胶体里面。然后呢，你写程式的时候，只要分别去给这3个 RGB LED 的值不一样，你就可以去混出不同的颜色出来。大家知道好，那我们就来看一下它怎么去把这个颜色把它混出来好，那以这个例子来看，因为它这个那个 RGB LED 有各种不同的形式啦，你去买一样那个道理啦，你买越便宜的就越不好控制，越贵的越好控制那你这一款来看这一款是比较传统的，它就是4只脚，1、2、3、4，然后呢这个是共音级，你看到图5之1图5之13色 LED，这个是共音级。共音级然后5之1共音级，那这个呢？这个共音级的是要让你去插面包板的啦。那这个实验板内自己它就有按一个，这形状不太一样是在第12区就是在刚刚那个可变电阻11区的隔壁一个12区12区那边有一个白的那一颗就是了
好，那原理是一样的哦，它就是把3颗 LED 把它混成一个好，那我们上课都是用这种传统这种来解释，比较好解释啦你看到这个图5之1这个3色 LED 的外观跟接角图它有1、2、3、4、4只角，其中最长的那一只角第2只角它是 common 的一个pin common pin 呢有 LED 有这种像这种 LED 都有这种共阴的或共阳的共阴的就是上面那3颗 LED 共接到地这样的共阴那分别从正极来给它的值给它值。好，那我们这边呢就是由 RGB 1、3、4这3只角来给它值，然后呢来做这一个颜色的控制，做颜色的控制那这个值的部分呢，我们就可以用那个这个我们看一下这个电路图电路图，我们直接跳到图5之4第57页的图5之4那因为这个都很简单，就是直接把它接上去，所以你红线跟黑线都不要动了就是正负的部分不要动。这一次呢，这个要接3只角RGB 3只角在第12区，我们要把这个 USB 线要先拔掉然后把12区里面的 RGB 3原色，你用3个凸棒线分别把它拉到你的这一个 Uno 版的对不起，90、11这3只角90、11这3只角blue 的blue 就是 B 啦blue 的拉到9 ，green 拉到10，red 拉到11，好就这样子因为它共音它那个地线它自己帮你接好了，就不用接了就不用接了。好，那这样子接好之后，我们把第6第6号程式，我会把它叫出来，我们一起看一下第6号程式，练习6。这个做了几个实验之后呢，大家就知道他们在做什么了这个很简单。好，11。好，那所以呢，你看这个90、11只角就把它设成 Auto Mode， 在 Setup 这里把它设成 Auto Mode， 然后分别从这3只角丢不同的值出来，255是全满，所以这个只有8bit的啦，255是全满，全满全亮那因为它这个全亮到暗之间只有256个，也就是它解析度只有8个 bit。这3只角它这边用只有8个 bit 的解析度而已。那但是呢，这个我们人的眼睛应该这样就可以分辨出来了。所以你分别你看它的程式当红蓝绿3个都给0的时候，就全暗就不亮delay 1秒，让我们眼睛可以看得到。接下来红蓝绿，红给255，那一定是红其他2个都不亮那这个绿给它255，当然只有绿其他不亮好，以此类推，红蓝绿是这样子给的。白就是全部都给就是亮。好，那接下来你说我要去混其他颜色怎么办？那你就从这边去做文章比如说都给你不能，比如说你只要把这个蓝跟绿各给255，这样可以混出什么颜色出来？我不知道因为我没有学过色彩学。你可以用不同的值去混出不同的颜色出来那这个程式就让各位可以做这样的练习从这里你爱怎么混你就怎么混你这个红全亮，绿给一半。128，255的一半就128，128，或者人家给64，给64，用不同的值你去混不同的颜色出来，这样是 OK 的，对不对？那各位去混一下。那如果混一混你觉得这样也无聊，你就把那个刚刚按钮的程式把它弄进来，按第1个钮的时候什么颜色，第2个钮的时候什么颜色，第3个钮什么颜色，这样就有趣多了，对不对？这样子，就可以把出比较多的花样出来了。好，那这个就把时间留给各位让他们自己去改一下程式来设定一下。那这个有彩色 LED 就有趣多了。好，那这个我看应该都没有讲这个就是好玩的RGB LED 那这后面
它就有很多的应用啊。好，这个各位老师回去如果有这个有时间啊，可以去玩啊。比如说5至12页练习7多彩气氛灯啊，多彩气氛灯。好，那它用一个乱数哦，各位看到5至12页啊，练习7的这个程式码。哦，它就用 random 有没有 ？random。哦，那这个 random 就是它的 library 的一个产生乱数的一个函式啊。哦，它就用乱数的方式产，所以你出来的那个颜色就乱变了，哦，变来变去这样。哦，所以就是这个，你有家里想要搞气氛的有没有？啊，你就在你的这个客厅或者你的卧室啊，就装一个这个哦，装很多嘛，哦，就闪，然后这颜色就变来变去。用 random 的方式来乱数的方式。刚刚我们是自己去改嘛，哦，那这个是用乱数，它会产生一个乱数的，啊，这也蛮有趣的。好，那这样我不晓得各位在 RGB 3色 LED 还没有问题啊？我们用很快的把经典的方式把它讲完了。好，那如果说我们按照正常上就跟它上很久。好，那这样第5章我们就讲了。要不要休息10分钟好了？好吧，好，休息10分钟了，大家都睡了，下午比较累一点。假设我要控制10个 LED， 那我传统的方式我就用10个 I/O 嘛，啊，最直接最快的方法。啊，但是我们如果用矩阵就不需要了。好，如果我用这个3个 output， 3个 input， 这样我就可以决定9个 LED 了。好，那剩下一个呢，我就再用一个单独用一个 output。所以只要1、2、3、4、5、6、7，剩3个。哦，就用扫描的方式扫。假设是现在是要先点这个，那么呢，我就把这个送肉，这个送菜，然后其他的都送菜。应该这个比较，这个一定要，这个也是凹凸。这个送菜，这个送肉，就会决定这个颜色。等一下去的一个，这个送肉，这个送菜，就会变成这样。然后再 shift 一个，这个送肉，这个送菜，它这个样。换这边 shift 啊，刚刚这个是011啊。等下 shift 一个跟1101，然后这边又换过来100，就变这个样。再 shift 一个变这个样。等下这边再 shift 一个，变成这个轮流量。然后这边轮流的频率如果够快，我们视觉占有，你就会觉得说全部都亮。这样是理解，工业上是这样写的。其实是一颗亮，然后对，是9颗都在亮。对。这样可以省开哦，还可以省电。所以要双数哦，比较合理的。那个可以说，在设计上哦，比如说你这样的话，这个会有点浪费了，单独只控制一个，所以这个直接就把它拉过来，这样就可以控制12个 LED， 3、4、12。但这样只要用到1、2、3，只用7只脚，7个 pin 就可以控制12个 LED。但是我用传统的方式的话，12个 LED 你要用12根条，所以这边就差了50这样。所以就会省电力的成本。还有，你可以把5只脚省出来，要做其他的功能。那按钮也是用这样的方式上。按钮，刚刚那个矩阵，我们在上面直接把它按，也是用这样的方式。
用扫描的方式来做。哦，比如说12个 LED， 我就用4×3的矩阵，哦，用4×3的矩阵来决定是哪一颗要让它亮，哪一颗要让它灭。所以要让它亮或灭的条件是，这边送氦，这边送漏，就会让它，好，那每一个上面都是这样子的电路了，哦，每一个上面都是这样的电路了。当然你那个什么现有电阻要加，那就不化了。所以你要，比如说你要决定1号这个要让它亮，然后这个叫1号，你要决定这个让它亮，你就是送氦漏漏漏漏氦氦，也就是说这里送氦，这里漏氦漏电流就流过来，这个就亮，其他的都不会亮。然后等一下轮到这个2号要亮的时候 ，shift 一个程式在写的时候，那个会设一个变数哦，那个要 shift 一个变嘛，就有变成漏氦漏漏，看就换这个亮，其他都不亮。等一下换这个亮，再 shift 一个位移，就变成氦漏漏氦漏，这个就是氦。那这个时候轮完了之后，等一下轮到这一行的时候。好，换成刚刚这个是漏氦氦嘛，现在变成氦漏氦，哦，只有这个事情，然后这里再好，就会变成亮灭灭亮，灭亮灭，偶尔就会这样一直循环。那都更多了，更多你就在设更多了，在哪里？ 100颗200颗这样。对，那就再加嘛。好，比如说你10×10就100颗，那还有足够，最后一定会不够啊，最后一定不够。最后一点，那你知道在这里要想办法，那今天怎么样想办法？买一个还要多一点，或者用2颗。还有一种东西叫做像低级就会有出一个模组叫做 I/O extender， I/O 的扩充板，它就可以。它就上面就只有 I/O， 或者应该外面有很多人卖这样的缺，就是那个Arduino的缺，就可以扩充出更多 I/O 出来。啊，这不行，最笨的方法你就是用2个单晶片，那挺好。对，有那种单晶片就是专门做 I/O， 它就有很多 I/O， 哦，像。我知道的，像盛群半导体，它就有那种多 I/O 型号 A B C D E F 6组，然后它是8bit的，所以6、8、48还有48个那种，48个 I/O， 结果它对 LED， 不得了，48个你把它除以2，就是24×24啊，这么多，那我不晓得多少。当然，一般你如果要做到，如果像你这种应用，应该是说你想要在 LED 上是绣图案。哦，那你在绣图案不要这样干，这个就是太笨的方法。有卖那种模组，就是 LED 的专用的模组，它就是一个矩阵，它已经做成模组，你只要下指令给它就可以。那一种就几乎不用 I/O， 只要2个 I/O 就可以搞定。可以。像刚刚那个电阻的那个，我们可以监控看它丢出去的程式。那现在就是等于我可以读到现在。当然可以。就原本你就透过刚才的时间把它丢到那个7月末里就好了。用那个微的耐那个。不是，刚刚那个我们那个 RGB 的是什么？我们不是用我们刚刚什么可变电阻？可变电阻我们不是用那个有一条叫 Create Line 那一条指令啊 ，Serial Create Line 那一个。对啊，你就把原本那个变数的原本那个值把它丢到那个7月末点上去就可以了。看一下，我们刚刚是
练习试试看。这条指令就是你可以在任何时候都可以来，但是先决条件就是你一定要 USB 线要挂着啊。就是这个。我刚刚是练习机，可变电阻来的。练习5了。好，练习5呢，在第8行。好，这里不是有一个叫做 serial print line？ 好 ，print line 这个，好，那你这边是把 sensor value 把它丢出来嘛？那你可以把 random 那个把它丢出来就好了。所以你们要把这个视窗一打开，你就会看到 random 到底。那这个 Arduino 的好处就是说，如果各位有不明白的地方你拿一个字不明白，你用 Google 去搜寻一下，就可以在网络上看到很多在地人士就写很多说明在上面。休息过了嘛好，休息过了，我们这个 RGB 已经讲过了，然后接下来是期待显示器了刚刚老师是问到用 LED 来显示一些图形，那另外有一种很基础的就是用 LCD 来，应该 LED 来显示数字跟文字啦，就是所谓的 7 segment， 就是我们现在第6章。7段显示器，7 segment， 那这种7 segment呢，就是很常用啦，就利用一个8，那它是7段的，刚好就是7段的 LED 啦。那事实上你把它打开，它上面就是7个 LED 组成的。所以各位翻到6至2页，6至2页，那这边有一个正式7段显示器，这边你又看到图6至1，外观是图6至2啊。外观图就是那这个我想各位应该大家都看过，电梯都用这个嘛那早期的电子设备也都用这个，现在都没有，现在都用 LCD 这样。那我们在学校做实验，这个还是很重要的，因为这个是便宜又好用又简单。那如果说像如果要做那个炸弹，就是定时炸弹一定要这个，这个可以做专题的。好，那图6至1可以看到这个有2种7段显示器有2种，一种叫做供阳极，一种叫供阴极。OK， 就是它的看网点是在阴极，在正极还是在正极这样。供阳就是全部由这个5伏那边呢供给它电流过来，那由阴极这边就是负端，我们程式就由负端来控制的。那如果是供阴，就是反过来，就是它的地线全部都接好了。我们由正极这边来控制它，就是我刚刚讲的正逻辑，供阴的就是正逻辑。我们刚刚那个彩色 LED 就是供阴的嘛，供阴的这种正逻辑比较好想我要哪个亮就送1点给它就好了，哪个不亮我就送0给它就好了，这种供阴的比较好想供阳的反过来就是反逻辑，像我早上就搞过对不对？这种就会搞过。好，那我们一般学校上课为了让学生不要转眼多弯所以我们一般都是直接用供阴极。直接买供阴极的就好。我们现在在用的大多都买供阴极的。那供阴极就从正极的这边呢，来这个分别它这个给它列出就好了。
给他那个编号就好了，给他等候就这样。好。那这个。我们这个施文老师呢，他这个佛心来的啊，他把它讲得非常的详细哦。643页呢，它甚至用一个电晶体来控制它的 on off 啦，控制它 on off。你看它6支读643，它就用一个电晶体啊 ，T1、T2、T3、T4啊，因为我们有4个 CN segment，它就用4个电晶体，分别来控制它的 on off，控制它 on off。那我们实际在用就可能不需要这么的麻烦啊。我想我们应该是用图6至4就可以了。所以各位翻到6至7页图6至4，这个两个差别是在于后面这个我们实验的图就没有电晶体了，对不对？就没有电晶体了，直接就全部接地，也就是它不需要去控制它的off 啦。因为我本来显示的这个1234，那我也没有需要去改变它的数字，那我只要用电晶体来控制它 off 对吧？它就两面这样就好了。那你用我们的实验图6至4的话，你就没有用电晶体，那你接地永远都在，所以它永远在耗电，就插在这里，永远在耗电。当然，你可以把它全部灭掉，就比较不耗电，也可以。但是，我们当然实验都用图6至4来做就好了。那既然是CN segment，我们就要了解CN segment是怎样子的一个安排有没有一个安排？那我们把它，直接看到图6至4好了好，右边的这个图你看那个8，那这个是指示的全世界都这样编你看到每一段每一个 segment 呢，我们都有编号的上面那个叫做 A 段，右边是 B 段 ，B 段的下面是 C 段，下面是 D、E、F、G， 所以 A、B、C、D、E、F、G， 7个，对吧？这就叫7段显示器。右边还有一个 point， 就是那个 DP dot point， 那个就是一个点，所以有时候你需要用小数点，那就是点那是第8点，那我们这边通常就，大部分都没有在用，就是用前面的7段显示而已。好，有这个7段显示，我们就可以，我想大家都知道这个7段显示去秀0、1、2、3、4、5、6、7、8、9，甚至 A、B、C、D、E 都可以秀我想这个大家都研究过。所以它的学问只是轮流去点该亮的 LED 段这样子而已，是不是只要轮流去点，该亮的让它亮，该灭的让它灭那为了更有逻辑概念来看我们可以来看第6至4页。6至4页呢，这边这个我们施老师有一个表在7段显示器里面你看这个表有没有看到6至4页这边有个表这个表上面各位就可以看到，如果我要显示数字0、1、2、3、4、5、6、7、8、9 A、B、C、D、E、F 相对应的 A、B、C、D、E、F、G A、B、C、D、E、F、G、E、P 它必须要给0或给1，这样知道所以你只要闭着眼睛，然后呢，你不要去管线路怎么拉的，你只要拉对一次就好了接下来你只要管这个表就好了你要送0、1、2、3、4、5、6、7、8、9 A、B、C、D、E、F， 你只要由这个表顺序把它输出该有的数字，这样就可以点亮你要的数字的文字或数字，这样子原理就这样子这样很简单了好，既然知道原理了，那我们就还6至5页你看它佛心来了6至5页，6至5页这边呢你看它多用心，还把它全部秀出来比如说0、1、2、3，我秀出来就这个表啦这样子好，那我们翻到6至7页6至7页这个7段显示器电路图这边，我们也稍微把它欣赏一下这个图。
D2、D3一直到D9，2、3、4、5、6、7、8、9，用8条线7段显示器加上一个点啊，所以总共8条线，分别拉到那8段的 LED 上面，拉到那8段 LED 上面，然后呢 ，CC 就是 common， 这是供应极，拉到5拉，拉到5拉。好，那接下来的程式，各位想当然就知道它干嘛了，看到69页，69页是传统的做法，好，我们就看练习8。我练习8，好，练习8他就把这个角位2、3、4、5、6、7、8、9这几个角位分别给它名称叫做 ABCD、EF、G、D、这样子，然后呢？set up 这边11行开始set up 这边呢就是把它宣告成那个宣告成那个 output mode， 然后第20行20行它就直接把小数点关掉了，因为我们一般小数点没有在用，所以把小数点就随给0，把它关掉。好，再来 loop 的主程式的部分就这几行而已它就去显示0、1啦，那0呢对应到我们刚刚那个真值表64页的真值表0就是把 ABCD 送110这个就是0然后叠了一个1码钟之后显示1呢对应它的真值表就是0110000这样这个是小数点跟1以此类推以此类推，所以呢这个只要各位老师把这个程式下载下去，然后自己去改一下，看你要显示哪一个数字稍微改一下就可以体验出这个人的这一个有趣他是怎么写的。然后练习8它是用矩阵的方式直接设矩阵，然后直接去呼叫矩阵这样的方式。那当然这个就是专门几个弯那一般我们上课如果对学生上课就用练习8。刚刚是练习8之一是矩阵那原始的练习8就是我们原始的做法那我们就请老师这稍微下载，然后改一下改一下你的想要显示的数字，把它试试看。那个7段显示器比较麻烦，就是要插线，就是要插很多的线因为7段显示至少要插7条所以比较耗一点时间。那后面等一下后面我们上就尽量不要用这种插线的，插线比较麻烦，就选一些线比较少的大家也听可能都平常的应该线比较少的来做这个练习好，因为这个插线比较啰嗦一点所以刚刚应该跳过去了，这个时间应该比较多。插线的麻烦。它会从1到9一直跑嘛？就是现在在跑。没有1到9。现在你是用第几个时间？8是1吗？我是用8。8号的话只有显示2个，它没有。它从1跑到91到9都显示。每隔1秒，每个显示1秒。真的。对。好，我没有实际看。它的程式后面还有，就是每个显示1秒。有 loop 有一个 loop 对。对，有 loop。loop 的话，都是它下面点所以这个书并没有把它印完，我没有看到这个它那个书下面是点所以它是0、1、2、3、4、5这样一直下去等一下 loop 回来又0、1、2、3、4、5，所以它一直往这样子是最笨的方式硬干对不对？这样程式会写很长程式写很长，所以比较 smart 的做法就是它翻过来8之1用矩阵的方式写矩阵就是设一些变数，它每次加1它就你看它这边设了一个7乘10的矩阵，10乘7的矩阵这我不要解释了啦，解释你这个时候大家的状态来了解这个程式可能会打击我们只要知道怎么硬干就好了。你们应该知道知道怎么硬干，大概也知道它矩阵是怎么做的啦。它就设一个10乘7的矩阵，然后用我刚刚那个方式去设定哪一个该亮，哪一个不该亮这样的方式。这个我建议在你头脑清醒的时候去看一下这个程式，你应该看得懂。我刚刚有稍微看一下，我知道在写什么。这个是比较 smart 的，就是你以工程师的角度应该要这样写，8之1的这个方式。那以我们初学者或者说这个学生的话，
硬干哦，就有第八个就是硬干，这样比较好理解。好，这个是7段显示器。好，那这个施老师哦，我觉得他很用心哦，他花了很多时间哦，他后面还有写一个计时器呢，哦，17、9哦，6至14这边，哦，有一个计时器哦，他去用4个身份证个门，因为我们这个实验板上面就是4个身份证个门，哦，而且这个4个身份证个门是中间有2点，你事实上可以写一个 clock 的，哦，一个时钟，哦，那你要写时钟，那就有点功力了，哦，就是说，哦，从秒啊，还要进位到分，哦，那你就要去做进位，哦，这个以前我们有写过，非常麻烦，哦，这个不是。当然，老师如果说觉得贵校学生的实力还不错，哦，就这个写学期末的专题，哦，就叫他写这个，哦，写时钟啊，不是写这个计时器的，计时器很简单啊，就是0、1、2、3、4往上而已，哦，当然这样已经很好了，哦，如果他能够写一个时钟，哦，那就对不对？哦，这个程度又不错了，好，啊，这个我当然把它调回来，我今天就不做这样的事情了，哦，这样大概就光这个就弄到下课了，而且。老师就这个大概也没精神啊，这个我认为这个比较有趣，风鸣起的啊，我们也是可以唱歌的，再跟楼上拼一下啊，看谁比较大声。好来，好，风鸣起来，第7章啊，第7章，啊，第7页。好，风鸣器呢也是我们这个最常用的一个电子元件之一，对不对？啊，我想应该没有人不知道。这个是什么东西啊？只是说可能过去我们没有去研究它里面是怎么样一个操作那基本上呢，这个有分成电压式的跟电磁式的电压式跟电磁式。一般我们在学校做实验都简单用电压式的所以我们今天这个实验板上面的也是电压式的是电压式的。好，那这个又分成有源跟无源是无源到无源是管到无管有源跟无源。好，那这个有源的跟无源的就是有源的，就是它里面已经，你只要给它电压，它就开始帮你叫出声音来。那无源的就是我们要去送开的信号。那通常我们学校初学在学这种模拟器都是用无源的，就是电压式的无源的这种，然后自己送开的讯号让它去产生一个声音，就这么简单。那当然你要去送嗨喽，我看它翻译程式是用哪种方式做？在第7至8页。我们先回到7至6页不要7至6，看电路怎么接的啦好，那这个风鸣器如果各位从小这样看不看得到风鸣器它有正负你从边缘看一下它有一个圈标正，有我这个有，你那个应该也有。知道风鸣器在哪里吗？在第5区，第5区学一个 buzzer B-U-Z-Z-E-R 这个风鸣器的英文叫 buzzer 或者叫 buzzer 有人讲 buzzer， 有人讲 buzzer那 B-U-Z-Z-E-R 黑色的像纽扣的那一个，那个叫做风鸣器。好。那么呢，它有正负所以通常呢，我们就把正接到我们一个 I/O 角位，另外一端负的就把它接到 D， 所以只要有一个 I/O 角位来控制它 I/O， 它就会响的，就会响，就会震动里面那个簧片震动里面那个簧片它就会响的好，那我们就来看一下电路呢，基本上在面包板上就要像图7至4这样接电路图就是它旁边那个，就是把正极接到。这个是D8然后呢负极就接到 ground 这样，然后我们从 D8来控制它，还有，这样都会响这样都会响。那回到我们的这个图7之5，图7之5就是我们的实验板的部分好，怎么忽然间变彩色的？红色的红色的它代表是活动板就立体的活动板因为好了那个蓝色的就是活动板好，那个7之5图7之5这边就会看到，它把这个风鸣器呢放在第5区buzzer放在第5区，然后它就光
就不用接了啦，哦，不然它已经内部帮你接好了之后，就直接把它的正端那一只脚，哦，就是它那个 JP9，哦 JP9那只脚直接把它接到第8片，啊，接到第8片，好，然后呢程式哦就用你的这一个。好，练习这个范例1、2、3、4。好，这里的范例呢，把它下载下去就可以了。我看它应该是在后面。好，你看大家都也在想了哈，大家都知道怎么做。好，我们来看一下练习范例4哈，范例4哈。你看IDSB 等于8哈，从第8片丢出一个讯号嘛，你看一下哈，这是从痛 SP 500叠类500，痛1000叠类500，哦，这是利用一个函数啊，这个是Arduino这边就已经给你函数了啦，哦，所以你直接用这样子的一个它这个是直接可以给它那个频率的哦，所以它频率就是500啊500。如果你用范例1，哦，这个7至8页啦，啊，7至8页的范例1，哦，这是我们传统的做法，啊，直接给它嗨漏，哦，这样就可以了，啊，如果你用范例1的话，你第8遍给它嗨，然后呢给它一个 delay 时间，然后给它一个漏，然后就loop就嗨漏，它就哔，然后就会响了，哦，就是给它嗨漏，它就会响，哦，那这样的方式是传统的一个方式啦。然后呢，实验，从范例4开始啊，7支实验，啊，那这个你就可以直接用这个痛这条指令，啊，痛这条指令，然后呢给它频率，啊，给它频率。那这个频率呢，你就可以唱歌了。通常我们上到这里啊，就会请同学来编歌啊，啊，编歌曲啊。那编歌曲呢，通常就是这个。我们这个施老师是用另外一首小星星啊，我都用那个，那我们用施老师的这个小星星啊，哆哆嗦嗦啦啦嗦，妈妈咪咪瑞瑞哆，就这样子哈。好，那我们就来编歌啦，编歌那这个编歌我们看到范例4的写法痛 SP， 痛刮胡 SP 就是我们第8只脚嘛，那个500。那个数字呢，就是你的频率啦，就是看你要用多少频率哦。那这个频率呢，我们就用这个它的频率表，7至12页。7至12页呢，这边有一个频率表。我们通常是用中音的那个中音那这个写得很复杂这不用很复杂。你看中音那一栏有音阶频率音阶那边哆就是5、2、3、2哆是5、2、3，瑞是587咪是659，发是698，收是784，拉是881，西是988这个就是它的频率表。所以等一下你就用痛这条指令，然后呢 SP 刮胡就给它频率。比如说你用哆，你要哆嗦嗦啦啦嗦哆你就用什么5、2、3、5、2、3这样子。那你的5、2、3、5、2、3这样，你的一个时间你可以说哆哆嗦嗦啦啦嗦就这样。如果中间没有，你就这样哆哆嗦嗦啦啦嗦，中间没有就变这样子你知道所以在编歌曲的时候呢，你就可以这样编就是要不要中间要不要有顿点这样那这个我们一样呢，大家声音一起响的时候，一定比我更大声所以我们要报仇，所以大家赶快写好，老师，请问一下，如果我们要控制音量爆，是不是还要用别的模组才有办法？音量这个地方这个就没办法控制，因为最多就是5伏特而已。它振幅最大只有5伏，振幅决定声音的大小嘛。所以你如果要决定音量，你就要用放大器了。那这个就不是这里要用的。老师已经写出来了。那老师，那你应该用练习5这个矩阵的方式让它跑的啦，对不对？那我们一般上课会请同学用堆叠的，用练习范例4那个方式自己先堆叠，用最笨的方式先堆叠出来，这样子。好，那由这个实验大家就可以来。其实做到这里做到第7章了，对不对？我们这个真的是进度非常的快了通常
都要上好几个礼拜的课，哦，这个飞快，因为大家都老师啦，所以大家稍微讲一下就知道什么。如果跟学生上课哦，是让你讲前面，然后往后面，讲后面往前面，所以呢，学生就进度会非常的慢，哦，那我们老师的话因为都有点基础哦，所以速度会很快。那事先上到第7章了，那把前面这几个招式哈，事实上就可以做很多专题出来的，就可以出题目给学生可以做功课，是不是？我可以做很多专题出来。哦，降龙18掌最后一掌就是把前面17掌加起来就是18掌，对不对？好，所以呢，把前面的这个加起来，比如说你现在在用唱歌，对，你把前面的 LED 配合进来，或者把前面的这个 RGB LED 配合进来，就可以做不错的灯光效果的东西，声光效果的实验出来，或者专题出来，对不对？那这边呢就可以玩不同的花样。好，那这边我们就在休息10分钟啊，现在是3点。